饮料。我的棒。不要给我哀叫哦！晚上给我哀叫。我们等一下我们要比赛，好，你爱我们一起。启动，有东西吗？那这样。自己会上去。一堆人来看，不要压他。你可以坐另外一台。不要两个在那边抢来抢去。你几公分了？100。他最先是这个啦，声音沙哑，然后后来就传染给我，然后后来是传染给他，然后连4个都中，就喉咙痒，然后会咳嗽，鼻塞。都有，还有什么？没有了。就这3个。没有发烧还有吗？鼻涕味。没有量体温都正常，没发烧。食欲活动力呢？食欲活动力都算正常。不会不吃不动。不会。你们有没有接触什么国外回来的人？没有。这应该是这个小朋友爱吃冰啊。他同学有没有感冒的？没有。他是放暑假之后才那个。都没有接触什么，对，就纯粹就是应该是他爱喝冰的，爱吃冰的。啊，你们4位都没有发烧啊？没有，我没有啊。我们都有量体温，都正常。不正常。就是喉咙会痒，会咳嗽，都会鼻塞。啊呢？啊，头抬高，头抬高，很棒哦。很乖。这应该是一般的。他有时候大点了。擦压，对才不会痒。鼻涕我是有擤鼻涕都黄，浓的，很浓的。喉咙痛，吸鼻涕。没有，好像不多不多，一直流了哈。还好，会哭的时候才会流鼻涕。平常不会那里平常不会。没有哭他今天还算蛮。今天还算蛮乖的。对，他蛮乖的。对，没有他看医生都会哭。今天可能是你比较有他的。那个超乖的哦，那个不动不动。很好哦，进步了哦，很好。医生看看鼻子，抬高。喷药，对，配合吃药，擦，很好，很棒哦。稍微吃一下药好了。我们这个是算是一般的感冒，小感冒。对，他吃药吗？吃药本。弟弟，医生给你糖果呢。说谢谢。谢谢。吃药本，他说要吃3次还是吃4次？啊？他吃3次还是吃4次？3餐，跟3餐而已。踩上去。几公斤？14。多少？14。哦，很重哎。照3餐吃就好了哈。还好嘞，看起来不会很严重。看起来不会。应该是我比较严重吧，我觉得我一直咳。应该是我一直咳，晚上一直咳。换着这聊的。
这个退烧的另外准备哈。好那个，如果有发烧的话，对对对，所以要吃3次就好了哦。就3餐这样吃，好，早中晚哦，3餐。早中晚吃就好了。啊，另外一包红，那个退烧啊药。你要吃糖果吗？直接给你要，直接看，就可以煮哎。这个罪魁祸首就是你啊，啊，你就是罪魁祸首。拿着。好大的。这个。拿走。就我爱吃冰，爱喝冰的。离子夹哈。哎，离子夹。那你今天哪里不舒服啊？自己练习跟医生讲，哪里不舒服，可以不要嘴上。哪里不舒服，咳就是嗽吗？我睡一样咳觉的时嗽候起床就不舒服。喉咙痒，咳嗽，对不对？流水吗？有没有鼻塞、流鼻水？你不知道。那就给医生看，医生看最快。那你会不会觉得喉咙痛痛？一定会，那喉咙讲话声音就沙哑，有时候。所以是他开始的。他先的，他是精神是很好。精神很好啊，食欲差不多啊，妹妹吃东西都很慢，我吃东西。要吃不吃的，她才会那么瘦。要丢垃圾是吗？那个指甲，我们来检查一下鼻子。他看医生有时候也会怕，哎，他的鼻涕好看起来不多嘞。不多，在家一直流吗？还好，没有什么流。我今天早上。我只听到他咳嗽跟讲话声音沙哑。声音变了。嗯。我开始是很乖啊，两个都很乖。每个都很乖。应该是你。每个都被我训练到，不准哭。哭就会更长。干嘛在动啊？一直看。他会怕啊。又不会怎样。有东西插到他鼻孔里面，他会怕啊。你比弟弟还胆小，弟弟才2岁多，你5岁多了。还好是没有鼻涕，因为看起来就不6岁多吧，其实也不会很严重啊，说实话。这都是轻微的。那可是会传染啊。来，药真是太重了。冰的不可以喝哦。冰的饮料啊。刚才。他刚刚喝舒跑，喝没有冰的。这个是按量体重。量体重。脱鞋子。拉出来。不用。拉出来。这个10。哎，快20。手不能扶，20快20了，19。20了哦。贴纸。贴纸给你。直接帮你撕，你要吗？贴手手吧。好。贴手手，因为贴手手不要乱贴。贴手手。不喜欢你拿贴纸乱贴哦。我的是艾莎，这是艾莎的。他弟弟的是佩佩织的。要不要聊天？聊天好不好？这个。林子家鼻涕不多。不多吗？不多。贴纸不见了。他们的应该都是药粉的嘛，哦。药粉配药水一起吃。好。我要药丸。你要药丸好啊。你长得那么大了，还要吃药粉？那个乙烯。10岁。那你哪里不舒服啊？哪里不舒服？鼻塞。我的鼻涕很少。有没有咳嗽？有咳嗽啊，我讲。是有咳嗽。过了就没有了，不会说一直流，不会。体温都正常，体温都正常。我跟弟弟都没有在哭。我没有在哭。口罩戴起来。只有小朋友一下下。看完医生口罩，我们还在诊所里面，口罩戴起来。
口罩戴起来。你要吃药药。还是口罩还是要戴起来哦，要养成好习惯。每天我都去学校都有戴口罩。对，都要戴口罩。宝宝这个要怎么做？昨天的还是前天？应该3、4天有了吧。4天了。当时是我记得看一下。现在不会很塞，对不对？睡觉比较塞哈。检查一下好了。很好了，应该没有痛吧？会痛吗？来一边吃一下鼻子哦，多了，昨天看起来不多。鼻孔太大不好吸，他自己会笑的。人家鼻涕看起来不多，还好。我那看起来就是我最严重，我反而抵抗力比你们差。我年纪大的抵抗力反而比较差，反而小朋友的抵抗力比较好。等一下我们要吃药，然后，每天都要吃药。我现在没有做给他。要带那个，如果有药的时候都要带去学校。你动多重？体重量一下，量一下，拉出来，直接踩上去。别踩，很重。多少？50。 50哦。 50。